这个星期天就是母亲节了，延政社区为了要让长辈们过一个不一样的节日，特别邀请制作蛋糕的老师来指导长辈制作水果蛋糕。每位长辈都显得相当兴奋，希望能够做出一个与众不同的蛋糕。桌上摆满各种切好的水果，指导老师在台前指示讲解制作水果蛋糕的步骤。随后，工作人员从糕饼铺买来的粗胚发给每位长辈，让他们按照老师所讲解的步骤，开始制作自己理想中的水果蛋糕。延政社区为了要庆祝母亲节，特别选在今天聘请制作蛋糕的老师来指导长辈。而由于社区内并没有烤箱，因此蛋糕的粗胚就必须从外面的糕饼铺购买过来。长辈们对这次课程安排都感到非常高兴，因为做好的蛋糕可以和自己的亲人一起分享。那是做母亲节蛋糕，讲做做水果蛋糕，吃起来比较不会那个胆固醇过高，那个奶油铺上去才可以铺，才会铺得住，安尼才会掉啦吼，安尼有型无？够有型？啊安尼哦，啊这做好的时阵摕转来。和妈妈，给妈妈庆祝母亲节，啊，就快乐，啊，很好。我们设计这样不错，啊，大家都自己喜欢吃的自己做，这样比较快乐。指导老师陈美环则表示，一般母亲节的蛋糕都是侄女从外面买回来的，很少是自己制作，而这是让长辈亲身体验，更能符合自己的需要。我们社区这次是为了母亲节活动哈，然后做了这个母亲节蛋糕。然后一般母亲节蛋糕，他们很少是自己创作，都是外面子女买回来的，然后让他们亲身去体验。然后水果的部分是由他们自己准备来的哦，让他们在不同的媒材上面作画哦，所以这个蛋糕就是一个画布，然后自己尽情的挥洒。那主要是让他们能够快乐的学习，学习的快乐就是这样。理事长管梅秀也表示。社区这次利用最少经费制作最有意义的活动，让长辈们自己布置自己想要的蛋糕，不但可以增加他们的兴趣，也能够让他们有互相学习的机会。今天我们是庆祝母亲节的活动，然后就以社区长辈来做 DIY， 那我们就是以最少钱来做最有意义的活动，让他自己去就是点融化金，然后在蛋糕上面自己想要什么水果，还要什么图样自己来做，这样会增加他们的兴趣，那也让大家有一个互相学习的机会。今天准备了将近40颗啊，所以让他们自己做一个 DIY， 希望我这个活动能够引起其他还没有来社区参与活动的人以后会乐于来参与。那因为社区刚好有志工会这方面的教学，那我想要邀请他也来帮忙做这些，帮忙做带长辈来做一些学习的动作。其实在做的当中，不管你是在一定要思考图画，还有我们在手脑都会并用，那也是另外一个学习课程的。延政社区一向很重视长辈生活的细节，课程内容的安排也都会依照节日来设定，而这次的母亲节水果蛋糕就是配合节日来设计的。虽然每位长辈都已经为人父母，但能够和家里自己的子孙来分享成果，也是一项很有意义的事。因此，每位长辈对这次的课程都做得相当用心，想分享给家人不一样的母亲节。